几乎所有人买洗衣机只会看洗净比，觉得洗净比高就一定洗得干净，它就一定好，这是错的。洗净比最没用。销售吹洗净比无非就是2点，一个是洗得干净，还一个是可以更快的把衣服洗到洁净标准，给咱们节约时间。然后他们还能延伸洗得快就更省电，洗得快搅拌次数就少，就能更好的保护衣服。总之洗净比高就是牛。但咱们要知道，洗净比计算是由它很复杂的公式算出来的，任何一个变量有细微区别，结果都不一样。而且不同机型的洗衣机参比标准、测试样品都不同，你不能直接去比较。关键他们最后测出来结果都非常接近，一般普通一点洗衣机洗净比在 1.05 左右，那好一点的可能达到 1.1， 但这只有 5% 的差距，还是在条件苛刻的实验室测出来的，咱们平时正常用真的感受不到区别。这就跟汽车一样，只要不跑赛道，100公里加速 6.5 秒和 6.7 秒有什么区别？能更快更省油的主要是路况、开车习惯甚至是轮胎调教这些。所以买洗衣机能耗、噪音、容量，包括像羊毛洗这些特殊的实用功能，都远比洗净比要重要的多。